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AKB48 Team SH 的弯奇。如你们所见，我是一个喜欢动漫、JK 制服还有洛丽塔的三坑少女。同时呢，我也想站在舞台上闪闪发光。来到这里，想多多的向大家学习，想多多的和美女贴贴，以后也一起跳舞吧。自转公转，围着你转。大家好，我是 AKB48 Team SH 的卫星。喜欢看科幻电影，对宇宙有着浓厚的兴趣。平日里我总喜欢一些看起来酷酷的东西，同时也想让大家通过舞台感受到元气满满的我。希望能够在节目中让大家看到更多样的我，会努力的，加油。怎么要欢迎露露老师呢？她究竟是从哪里回来的？这还要从十四天前说起。Hi everyone, this is TripWest Channel. Yeah, 我们俩现在为什么是我们俩呢？开始练舞了，来给这位隔离的残疾的朋友们打个视频。来了，这位朋友，看看这么被隔离的朋友，网好吗？网不太好，是不是？你那边说话是不是那个样子呀？我连音箱的，我巨卡。哟哟，是 Fast Channel， 今天来我们自己工作室练舞啦。耶！来，我们看有没有空教室啊？去找丁姐在里边练舞，我们找丁姐。这是我们工作室的老板小姐姐丁丁老师。然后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，比如说The Night 的一些 Cause You Know Me， 或者 Yeah， 或者是四通Neo Neo， 还有那个李子璇老师的不要问我 Why Oh Why， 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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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都是出自我们丁丁老师的编舞。当然有空可以来 Triple S 玩 ，Triple S Crew Swings West Way， 耶！我们现在要去另外一个教室看一看。哇哦！欢迎选购，欢迎选购，我们公司周边超好看。接下来就是练起来，好吗？Lonely, I'm Mr. Lonely. Hi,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为何辣》。广告演播。拜拜。大家好，这次见面我是 Haruna， 我来自一个机有两万连国的一级岛。
我从小和祖父母一起长大，帮他们耕农活，吃的是自己种的大米和蔬菜，还有从海里捕来的鱼。这个小岛是非常非常偏远的地方，所以我唯一可以玩的地方是这是大海或者山上，所以我的运动能力很好哦。这是第一次来中国，也是第一次出国，但我到中国的时候我很惊讶，看看这么多高楼大厦，看看这个也非常漂亮，然后很多很多好吃的美食，我非常爱上了中国美食，尤其是鸡蛋炒河粉和月饼，还有我喜欢跳舞、唱歌、听音乐，然后 B-box。我正在学习中文，这次参加节目，我想练习很多很多的朋友和大家多多交流。这对我自己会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经历，所以我很期待。谢谢。好，我是啾啾，一个活在自己世界里的摩羯座女孩。今天上海的天气很好，我出来坐一下喝杯咖啡。我平时就喜欢健健身，到处走走逛逛，把自己的行程安排得满满的。六点不到天就已经黑了，然后现在去小某书上一家很火的上海古着店看一下。我平时还蛮喜欢穿这种 old school 风格的衣服。看完店之后去一个活动跳跳舞，听听歌，放松一下。